一张2080显卡，显卡是玩游戏时间长，画面会卡死，声音大，断电后开不了机，过几个小时又可以开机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卡是啥问题。先来测一下它的基础阻值，12伏正常，3伏正常。上路12伏都正常。这张卡没有大短路，我们上机来继续检测。现在一颗显存报错，我们来处理这个显存。好，我们取出新显存。显存更换完毕，换完硅脂，我们给它装起来，上机继续测试。现在我们换了显存之后，反复测试它都是通过的。我们现在进 Windows 继续测试。现在这张卡换完显存以后正常点亮，驱动也已经打上了，显示设备运转正常。之前在开头的时候我们说这是一张2080啊，实际上它是一张2080 Super 12纳米的工艺，8个 G DDR6 三星的显存。我们来加大负载。现在我们跑的是鲁大师显卡性能测试，帧率正常。鲁大师跑完，跑分是48万5，跑分正常。感谢不讲理科生这个兄弟点亮灯牌，感谢景洪第一帅入团，感谢卡主的点赞，感谢卡主点亮灯牌，感谢。这张卡现在甜甜圈压力测试我们跑了21分钟，帧率正常，没有再出现卡死和开不了机的情况。那这张卡我们修好了，希望这期视频对大家有用有帮助，也希望大家能点赞、关注、收藏。如果有其他疑问或者修卡需求，可以留言或者私信，看到之后我一定会回复的。感谢大家。